到这个画面，今天一大早阳光露脸，台北市的不少地区都举办了路跑活动，其中又以在台北市政府前头万人路跑这个场面最为壮观，至少就有25000人一起跑。不过要特别提醒您，受到东北季风增强的影响，迎风面的东北部地区还有基隆北海岸地区都会有短暂性的降雨，早晚的温差也比较大。好消息是未来一周的天气都很舒爽。大人小孩奋力往前冲，25000人要身体力行一起路跑做公益。同一时间，台大也举办了全国 EMBA 路跑大会师，各校代表卯足全力要在精英中拼高下，阳光也赏脸，探出头来一起来路跑。不过受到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天气又有变化，降雨主要是反映在桃园以北还有东半部的地方，可能会有迎风面的短暂性的降雨，扣档的时候其实还是有机会呢，在这地方可能还是有机会在云峰间看到一些阳光。迎风面有短暂雨，但新竹以南天气稳定，未来一周都是这样多云到晴的天气。北部还有东半部高温大概是维持在26到28度这样左右的温度，中南部还是可以来到29到30度比较高，也就是说早晚温差大，早出晚归的民众出门前还是得多带一件薄外套。